秋冬避開人潮，直航深入大西北打卡。天空之鏡茶卡鹽胡同，沙漠綠洲鳴沙山啦。直航深入大西北打卡天空之鏡茶卡鹽湖同沙漠綠洲鳴沙山啦。第一日，香港機場集合，入住蘭州新區玉峰酒店或同級，直飛蘭州。第二日，早餐後出發去武威，遊佛教珍貴遺存，鳩摩羅什寺，睇羅什寺塔、大雄寶殿，感受千年佛雲。之後去水鄉澤國、張掖國家濕地公園，漫步觀景亭廊，看特路掠過蘆葦蕩。下午抵達張掖，入住絲路瑞華酒店或同級。第三日，朝早由中國國家地理評選的張掖七彩丹霞自費套票含門票加區間車，日落時分紅橙黃色層層疊疊，影相張張出大片。之後乘車往酒泉，遊千年古院、酒泉公園，了解西漢霍去病酒泉聖蹟典故。晚餐至里個漢唐美食街，入住酒泉維也納酒店或同級。第四日，早餐後去瓜州，欣賞過壁灘藝術、大地之子、無界雕塑，荒涼大漠中嘅藝術品超有衝擊力。之後往敦煌，下午遊大西北奇景鳴沙山，包門票，可以騎駱駝體驗沙漠慢行，或赤腳踩沙感受鳴沙奇觀。緊接住去沙漠第一泉月牙泉，包門票，看泉水千年不涸的奇蹟。入住敦煌萬城國際飯店或同級。第五日，早餐後遊世界文化遺產莫高窟，自費套票含門票加區間車，跟導遊睇9層樓臥法同歷代壁畫，感受千年壁畫藝術魅力。之後乘車穿越聚寶盆、柴達木盆地，沿途睇過壁、鹽灘獨特風光。入住大柴旦萬泰大酒店或同級。第六日，早餐後直奔天上美玉大柴旦翡翠湖，包門票，湖水隨光影變幻出綠、藍、青多種顏色，腳踩鹽灘好似行喺鏡面。下午往茶卡，由國家地理推薦茶卡鹽湖天空1號，包門票加區間車，穿淺色衣服拍人在鏡中走的絕美照片。入住茶卡白蘭道酒店或同級。第七日，早餐後出發去青海湖二郎劍景區，包門票，睇中國最大內陸鹹水湖，搭配遠山超靚。之後乘車返蘭州，續住蘭州新區玉峰酒店同級，舒適休息，為返程做準備。第八日，蘭州機場直航返香港，結束呢趟大西北絲路之旅。想報名快啲撥打我哋熱線電話，或加我哋 WhatsApp 56223819報名啦。